此刻，这头唤作鲲的洪荒巨兽已洞穿平行时空的壁垒，带领我们一起走进《山海经》。前些日子，我们不仅遇见了能治疗臃肿疾病的陆鱼，还找到了无需交配便可以自体繁殖后代的类兽。我们整顿行装，自基山向东跋涉300里，便抵达了这座传说萦绕的神山——青丘山。刚踏入这座山时，你便会察觉惊喜无处不在。在北侧的山坡上堆砌着不少天然玉石，而南侧的幽谷里又藏着许多用以染色的青货。但最奇怪的是，每至破晓时分，在这座山幽暗秘境的山林深处，总会传来婴儿般的啜泣声。然而这诡异啼鸣的本源，正是那传说已久的九尾狐。在这个神秘的种群中，有一个奇怪的法则：雌性通常负责下山猎捕人类，以此来作为雄性的食物来源。但我们的先祖自有百般手段应对它们。传说只要吃了它们的肉，便可抵御任何妖邪毒气，这勉强也算它的一桩稀罕本事吧。在这幽林深处，除了鹰啼声，我们还能听到人们吵架的声音。循声而去，便能发现罐罐的踪迹。它们是这片山域里九尾狐唯一的天敌，只要随身携带它的羽毛，就能抵挡任何诱惑。鹰水作为青丘山所有生灵的命脉，向南注入极易泽。然而这水中有很多长相怪异的鱼，比如这种名叫赤如的老家伙，相传吃了它的肉就可以预防由疥螨引起的皮肤传染病。告别了赤如，我们在向东行走350里后，终于到达了基尾山。它巍然屹立于东海之滨，在长年累月的海浪侵蚀下，整座山草木难生，唯有沙石遍野。这座山受海水影响，降水丰沛，在此汇聚成巨大的河流，滂水发源于此，向南奔流，注入玉水。然而在这碧波之下，温润的玉石正在静静沉睡，宛如凝固的月光。这正是自然慷慨的馈赠。这一路自招摇山而起，至基尾山而终，10座巍峨的山峰绵延铺展，东西横亘2950里，如同一条沉睡的巨龙，静卧于这方天地之间。在这片古老的山系中，每一座巍峨的山峦都盘踞着一位守护的山神，他们形态虽略有差异，却都秉持着同样的神韵。那雄健的鸟类身躯上覆盖着苍劲的羽翼，而那高昂的景象之上，却赫然托举着一颗威严的龙头。随着南次一经的画卷缓缓收起，我们的脚步却未曾停歇。前方那更为辽阔的山海之间，依然守候着无数神奇的异兽精灵，它们或吞吐风云，牵动四时晴雨，或前行岁月，见证古国兴衰。天地间的秘密正等待着我们去聆听。朋友们，我们将继续这场穿越时空的奇遇，下期见。